避雷。洗衣机怎么选才能不踩坑？记住以下这8买8不买。第一，买滚筒不买涡轮。它打结缠绕，费水还伤衣服。第二，买国产不买进口。进口的除了贵啊，没比国产好到哪里去。第三，买洗烘套装不买洗烘一体。洗烘一体根本烘不干，还都是毛。第四，买洗净比1.1以上的不买1.1以下的。洗净比越高，洗的衣服越干净。第五，买容量10公斤以上的不买10公斤以下的。你选小了，床单被罩都放不下。第六，买脱水转速1200转以上的。1200转以下的，你洗完拿出来都得滴打水。第七，买大桶净不买小桶净。桶净50公分以上的摔打力更强，洗得更干净。第八，想洗得快又静音，你就选直驱电机。想洗得干净、洗护效果好的就选择皮带电机。所以这期怎么选择洗衣机，你学会了吗？